习惯仰卧的人衰老得更慢，他们的皮肤能更长时间地保持光滑紧致。事实上，皮肤科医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才极力推荐这种睡姿的。但这种睡姿也有一个硬伤，那就是仰卧对打呼噜的人来说简直是一场灾难。当你平躺时，重力会把你的舌头和软组织往后拉，从而部分阻塞你的呼吸道。如果你本来就打呼噜，这只会让情况变得更糟。如果你患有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，这种睡姿甚至是很危险的。你的呼吸在漫长的夜晚中可能会真的停滞。